一挖下去全都是水，看得都头大。这个挖的是这个地下室的那个基础。早上的话，我是开这个小挖机，在挖这边这个6桩的基础，本来是都挖好了，然后水一直渗，现在全部那个泥土都滑下来了，又要重新挖了。我这边是挖2米多，然后现在叫这个大挖机把隔壁这个基础给它挖深一点，挖个3米多下去，尽量是让这个水渗到这个3米多的这边，然后全部抽掉。现在大挖机过来挖的话会好多了，我那边水明显就少了很多，只能用这个方法了，把水先降下去。现在的话只能重新挖了，这个全部塌下去，已经高过这个砍桩的面了，没办法，这个看的都头大。本来还想着这个是最后一栋楼，吸取了前面2栋楼的经验会好做一点。刚开始第1栋楼都没这么多水，没想到第3栋楼出这种幺蛾子，这个挖2米多下去，这个水一直渗不停。现在的话给它多挖一点，挖深一点。现在中间给它挖一坑，刚才也有挖一个坑，只是水渗得太快，直接把这个泥土全部带下去了。现在的话尽量挖深一点，然后旁边也给它挖个20-30下去，不然的话肯定是一下子又渗下去了。开挖机还是避免不了这开头和结尾的事，开头也是最难的，没想到这个结尾终究还是最难的。现在的做法只能是中间挖深一点，然后放抽水机下去抽，然后旁边的话也给它挖个比砍桩面深个20-30都没问题，这个都是没事的，因为到时候这个水肯定是渗不停，还会渗下去。然后只要把砍桩面砍掉，然后挖机给它再修平一下，把水泥倒下去，只要垫层倒下去后，这个面就算完成了。然后明天再砖头再切一下，回填一下，这个就没水了。这个做法都只能是这样做，因为旁边的话该挖深也挖深了。原先的话旁边也有那个降水井，我看那个是晚上大挖机退土的时候给它挖坏掉了，现在只剩一个降水井，再抽的话也抽不赢，没办法，现在只能用这个最费劲的方法，先把这个挖深一点来做了，没有其他的办法了，不可能等水抽干再做，这个太费时间了，没人耗得起。老铁们，你们说呢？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？